今天穿明制漢服來福建泉州看望我們的民族英雄鄭成功。本次旅途的核心看點便是那座巨大的鄭成功銅像，它以馬到成功的美好寓意在新年爆火了，在此祝你馬到成功。但我一直有個疑問，鄭成功這個名字我們是不是一直以來都叫錯了？這個問題的答案就藏在泉州鄭成功公園的山下，這邊用朱成功3個字的篆書單獨設計出來了一個地標。本來成功這個名字就是和明朝的國姓朱一起賜下來的，國姓爺的國姓必然是朱，如果叫次名就應該叫齊全了，所以将它稱為朱成功是不是更合理一些？如果不考慮這個次名，那直呼他的原名鄭森也是合理的。唯有鄭成功這個名字總有一種拼貼妥協的感覺，不知道你們有沒有和我一樣的感覺呢？歡迎各位說說自己的想法。对於我個人來說，這段旅途是意義非凡的，因為這是我2026年的第一場遠途旅行。當天是1月8日，是我落地泉州的第一天，而鄭成功公園則是我當天旅行的第一站。我也在這場旅途中邂逅了2026年的第一位新朋友，廈門姑娘林雅雅。希望這一切都會成為新一年馬到成功的開端，便以這段旅途的所見所聞參加導遊開場白大賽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工，記得點讚、收藏、加關注，下次旅行不迷路。今天我們就來一起逛福建泉州的鄭成功公園。我是2026年1月過去的，上午折騰坐飛機之類的事兒，等到了鄭成功公園就已經是下午了。參觀前記得先預覽一下導覽圖，沿途能看到一些老榕樹，這是泉州的常見樹木。現在我們準備登山了，登山之前先看到一處牌樓，上面明確寫着民族英雄4個大字，這種事兒容不得半點曖昧，鄭成功就是我們的民族英雄，這一點是毋庸置疑的。而下面一行字寫的則是名次國姓延平郡王鄭成功，這裡要是寫作朱成功，那句子就更通順了。現在準備開始登山了，也是我平時不怎麼鍛鍊身體，所以這一登山馬上就氣喘吁吁，人就像是水撈的一樣。爬了一段時間之後，就來到了一處復原的炮樓，這是常見的城堡造型，城牆上有很多放炮管的缺口，不過上邊沒有額外復原大炮，只能在這個位置俯瞰一下周邊的風景。如果想要看炮的話，倒也不難。只要你走到山的另一端，就能找到一尊单獨擺放的小炮，可以看個夠。之後又爬了很久，終於抵達了山頂，也看到了這尊巨大的鄭成功銅像。這是一座竣工於2004年的塑像，時隔22年後，它又在2026年火了一把。時至如今，它仍然是世界紀錄的持有者，也就是全世界最大的鄭成功骑馬塑像。其塑像高度為30米，基座高度為8米。如今我們說它是銅像，其實裡邊用的是鋼骨架，外包銅皮鍛造而成。其正面所朝的方向便是台灣海峽的方向，他已經往那個方向望了好多年，或許他期待的那一天很快便會來到了。相信我們在有生之年能等來一個屬於我們這個時代的鄭成功。在山頂這個位置可以俯瞰下邊的風景，但我當天完全無心看風景，因為這地方的風也太大了。我之前不明白自己的這款頭巾為什麼叫飄飄巾，如今算是明白它為什麼會叫這個名字了，因為它太能飄了。看完鄭成功銅像，我準備下山了，中途路過了鄭成功生平廣場。不過這個廣場的看點也不過只有一面牆的鄭成功生平傳略而已，與其在現場看字，不如多看看風景。至少在當時的夕陽之下，我們還能隔着林海再次回望山頂的鄭成功銅像。既然現场沒有足夠多的資料來讓我們了解鄭成功的生平，那我們就只好自己動手主動檢索資料了。然後我在查資料的時候發現了一件更有意思的事情。根據資料記載，鄭家祖上入閩之後，因為要避開倭寇的侵擾，所以就遷居到了如今的泉州安海鎮。這件事情有意思的點在於，這段鄭家祖上的族譜是洪承疇幫鄭家撰寫的，而且洪承疇和鄭家是有親戚關係的。那麼在鄭成功抗清的時候，洪承疇和他私通款曲，借鄭家軍之手除掉一些自己認為礙眼的人，這事兒還真是有可能發生的。不過洪承疇的那些秘史我們改天再扒，今天還是聊回鄭成功。其實大多數人都知道他這一生的2個高光时刻，
一個是被南明的隆武帝看中，並賜名為朱成功，人們也是在此之後才將其尊稱為國姓爺。另一個高光時刻，則是他在1661年驅逐了荷蘭人，並收復了台灣這件事兒。如果我們聊到收台英雄，那無論如何都是要把鄭成功排在第一位的。但令人遺憾的是，他在收復台灣的轉年暴病而亡。如果歷史肯多給他一些年歲，那時局或許會有所不同。可惜歷史沒有如果。如今幾百年過去了，我們仍然能在福建或台灣看到很多與他相關的遺跡，以及多處為他貢獻香火的廟宇。這便是後人對他忠誠的欽佩所留下的具象化體現。這份忠誠便是一個民族的魂，只要他仍被大多數人認可，不被人輕易解構，那這個族群的凝聚力就還在。而這份凝聚力正是這個族群迎來下一個高光時刻的最大本錢。看到這裡的朋友，歡迎點讚、收藏、加關注，和徐公一起讀城，一起旅行。